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不管是豪宅还是公寓等，我们都希望住进去后能顺风顺水，也就是过去说的既旺丁又旺财。但是如果选择不慎，那么可能恰恰相反，因为有些房子格局是损丁破财的。今天大佬就来给大家介绍介绍容易损丁损财的风水有哪些，如何做可以化解或防范。一、损丁漏财的屋宅格式首恶。损丁漏财的屋宅格式较多，然而最主要的损丁漏财格式或为损丁漏财的首恶是什么呢？是你的屋宅大门，正确的说是你屋宅大门的朝向，再正确说就是你的屋宅坐向。屋宅坐向不好，肯定是造成损丁漏财的罪魁祸首。每个屋宅都有自己的坐向，坐向非常多，哪种坐向才是不好，才会损丁漏财呢？由于2004年到2023年行八运，假如是2004年以后搬入屋宅的，那么坐西南向东北或者坐东北向西南的屋子就是造成损丁漏财的罪魁祸首。也许有朋友问，假如是2004年之前搬入屋宅的呢？由于1984至2003年行七运，只要你是在1984年前搬入屋宅的，那么就是七运的屋子，其损丁漏财的坐向是坐前向巽，坐西北向东南，和坐巽向前，坐东南向西北。为何屋宅的坐向这么重要？上山下水即损丁破财。当元旺星飞到坐方之向飞星位置上，又飞到向方之山飞星位置上，位置颠倒，造成水里龙神上山，山上龙神下水。本来山管人丁，水管财，现在山神下了水，水神上了山，形成损丁破财之局面。凡遇这种格式一般不宜采用，除非堂局山水与卦象相反而且很优美，否则宁可弃之。二、损丁漏财的屋宅格式次凶。是不是避开上述不好的坐向就是旺宅，就万事大吉了呢？仔细看看你家屋宅或者公司单位办公室的坐向外部情况。假如说屋宅坐向是内阴，那么屋宅外面的情况就是外阴。朋友们都晓得任何内阴都需要通过外阴来起作用，因此即使你的屋宅避开了损丁漏财的格式，然而屋宅坐方本应有山却变成了水，或者屋宅向方本应是水却变成了山，一开门就是山，成了愚公移山，那么这样的屋宅依然还是损丁漏财。由于2004到2023年为八运，八运在八卦中为艮卦，艮为山方向，属东北，现行八运，八运期间最利的是东北为山西南为水的格式，即住在东北方有山西南方有水的楼房中就会旺财旺丁且旺官，反之则反，即西南为山东北为水的地方就会变成损财伤丁又罢官之局，就必须依靠风水摆设来化解。三、如何判定自己屋宅的坐向？站在屋内面对大门，背后的方向是坐，面对的方向是向。比如大门向南，那就是坐北向南的屋子。四、如何判定自己屋宅外部的山水？现代居住通常以平地为水，高楼为山，即是说若屋四周有平地，坐水看待，当然这水要在西南方才能够称作水为财，假若东北方高楼大厦则当山论，有旺身体兼不会漏财之效。五、如何确定是什么时间入住或入伙？比如说搬家时是所有东西都搬好才算搬家，还是卧床等搬进去才算搬家？对于公司单位来说，是主管的办公桌搬进去就算搬家吗？朋友们记好了，对于家庭搬家有两条标准，只要炉灶和卧床这两样都搬进屋宅，就算你准入住了。另外记住，准入住后要抓紧用炉灶生火煮饭或者入寝才算正式入住。
因此朋友们经常看到许多人搬家后就立即烧开水，中午午休时在新床上休息一会儿，表示主人进驻此地了。有一条要说明，炉灶更换的时间也关乎入住时间的考量。假如一直在自己家里住，今年炉灶坏了换了个新的，就按照今年搬入为准。假如是租的屋子，而炉灶是房东的，就要问明炉灶安置的时间。假如是自己带来的炉灶，就按照上面所述情况来计算。对于公司单位来说，主要单位的主管办公桌和财务主管办公桌和财务用具如保险柜等搬进办公室，就算正式入伙搬家了。六，屋宅格式不好如何调理？朋友们想必都晓得，治病需要对症下药，哪怕都是得了感冒，假用的医治方法可能已不适合，反之亦然。同理，对于损钉漏财的屋宅格式，不论是个人住宅还是公司企业单位用房，其调理化解方法都会有所不同。下面只是说一些共性的化解方式，仅供参考。一，假如是屋宅坐向引起的损钉漏财格式，建议用前破后立方法，即对于向的方要用化煞吉祥物化解，比如家庭可用龙龟、貔貅，单位可用狮子、麒麟等。对于坐的一方则要立，比如用泰山石敢当、水晶球、水晶洞来化解调理。二，对于屋宅外部的损钉漏财格局，则通过恶补方法对付之。比如对于八运的屋宅，对于东北有水，例如东北方为街道或者低矮被移平的话，即变化为水。东北方的水会使家中损丁、不旺子孙、损健康兼漏财，则可在屋宅的东北方摆放七颗水晶以助一丁，且挡住漏财。对于西南有山的格式，例如西南方的水被高楼遮住，就需要放水以旺财。西南方起楼或高于自己的居住位置，则会形成遮住西南水位，会把财旺之气中断。建议可在西南方位摆放水的用品，如鱼缸、水族箱。企业公司的话，可以在西南方挖一个水池，即能化险为夷。七，屋宅坐向的吉凶表。为了朋友们更方便查阅自己屋宅坐向的吉凶，特别给出下表供大家参考。2004年至2023年行八运。假如2004年以后建造的屋宅，或者是此后搬入屋宅的朋友，请参看。旺财旺丁，坐巽向前，坐东南向西北，坐前向巽，坐西北向东南。损财损丁，坐坤向艮，坐西南向东北，坐艮向坤，坐东北向西南。旺财不旺丁，坐子向午，坐北向南，坐卯向酉，坐东向西。旺丁不旺财，坐酉向卯，坐西向东，坐午向子，坐南向北。1984年至2003年行七运，假如是2004年之前建造的屋宅，或者是此前搬入屋宅的朋友，请参看。旺财旺丁，坐酉向卯，坐西向东，坐卯向酉，坐东向西。损财损丁，坐前向巽，坐西北向东南，坐巽向前，坐东南向西北。旺财不旺丁，坐午向子，坐南向北，坐坤向艮，坐西南向东北。旺丁不旺财，坐子向午，坐北向南，坐艮向坤，坐东北向西南。所以如果你住进某个户型之后，发觉家一直旺不起来，又聚不起财，一定有风水上的原因，这个时候不妨多做一些变化，比如换一间房睡，或是看看哪里是不是挡了气口等等。所谓事出必有因，凡事只要找到找准了这个因这个果，你就能可以把握的比较好了。我想事事也不过如此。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愿您时时心清静，日日是吉祥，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